光明，光宗耀祖。今日上京赴考，落魄子弟，刚看天色无早，就该找一个所在安歇啊。公子，小心一下哦。小心有礼了，有何贵事啊？真够老爷的大千金，今日好奇又困就去，要公子留步，唔通接欢喜。这身份大，你就甲挂好钱。哎呀，这位小姐真美丽。啊，你若知影小姐的名色，这位小姐细致明美丽，人是水甲亲像一片花。真够抛球招亲选竞赛，公孙林彪的好人才。今后一定会当收到好头彩哦！啊，娶到小姐，保证你有好将来。这公主啊，啊，可是你若收到头彩，唔通袂记了，我这提亲下面迎娶请客洞房美人女婿，婚纱照是我统统甲你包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哇，你是不是要连你差不多成家？搁再讲，我嘛无这个福气，我讲也是煞煞去啦。啊，无要紧啦，你若试看。到微博，阿是耍，阿试看卖下啦，阿无要紧啦，阿来嘛，阿赶紧啦，阿无要紧啦，来了。才华势大，我强大，阮爸是出名的假戏官，大官小官无够看，我是人气人。来找你，我跟你讲哦，真美的小姐，我是娶定啦。王大少爷，你这么勇猛，会当抢到彩球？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早就甲金万惠讲定啦，只要伊把查某囝嫁我，我就给伊规家伙啊，脚打手打，三个月免落门床脚，吃好穿好，吃到一身阿公乐。金万惠一时眼水真受足，一嘴都答应啦。到时阵哦。免我抢啦，彩球自然落来我手中啦。哪呢？我伫遮就是恭喜王大少爷咯。到我成亲的时阵哦，你就爱带我斗三工哦，带我的文书把咱卡起来呀。啊，无问题，无问题啦。慢慢呀，天后公，哪有这么无公平的代志啊？表面是讲抛彩球招亲，哪会当私底下暗盘交易，上拄你就出袂去嘞？讲话嘛较客气，你是啥物人？我是恁爸，恁爸，我咧恁讲恁祖咧，本少爷娶我来算袂错。哼，锦小姐，那是正是嫁予你，这是一缕好花，插在牛屎顶嘛。你讲啥？竟然敢讲我未婚妻是牛屎？海神哦，阿牛屎讲的是你啦。哪？我牛屎？你才狗屎啊你！你嘛去探听看卖。我太高话，家大业大，财大势大，你出什么卡笑啊？家伫本少爷面头前大细声啊！哼，公主动口，少年动手，无唔对，我少年啊，会使娶水某，你公主吼，马上就爱弄化名成功。你若是未爽哦，就来跟我抢啊，看你敢抢会赢我啦！啊，林公主，莫生气啦，人吼。有钱借三大声，啊为来看康熙球啦，啊将伊都化解嘛好，多谢你啊，等一下哦，啊你讲你好，老李哥，哎，真是岂有此理啊，哎，美丽真美丽小姐，竟然不知影家己已经要去拜望迄个泰国的泰国王，也八万块啊，我八万，哎，想要做起你爸嘛无法度哦。拼白无法度，阮老师有拼搏。喂，你又是什么人啊？平都是替人看相、卜卦、消灾解厄的温温温，人称温老师。哦，原来是温老师。是，公子为何万叹？唉，
真惊有可，前途茫茫，路见不明，头壳戆戆。贫道看公子相貌非凡，一表人才，不过命中注定爱心结婚才拍拼事业，不知公子你敢结婚啊？小仙尚未出嫁。嘿，真有招亲，你要试看卖啊？啊，真不过已经私底下就努力休了太多了。我一个善书仙，是要安怎才见过别人啊？啊，公主，贫道有意要甲公主斗三工，若是公主手着彩球，唔通袂记找阮老师。无论是礼车、礼堂、鲜花、素果、乐队、阵头、化妆、亭鼓、念经、超度，贫道拢会使办吧？你咪是要结婚，还是要出山？贫道喜事、丧事拢有咧经营。唉，我不过是一个要来求生意。拄只是咧甲你军生笑，即马贫道送你一挂，为你指点迷津，来抽一支签。啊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哈哈哈，随我来，你就知。我叫伊。各位来宾，请注意，伫开始之前，因个观众要求，先请女主角进来，甲大家见面。来，即马欢迎两位高姐，尽力来出场，破下困难。
来呀、啊，车卡提来呀、啊！来来来。